几个大学生哥哥参加了这个动画制作比赛。啊，好了好了，进来了。这个太慢。好的，让我们看看夏梦同学会抽到什么样的题目吧。好耶。众所周知，做动画需要多种工具、设备与软件，每四位队长为一组，组内对抗，通过拍卖的方式抢夺同一资源池中的资源卡。那么接下来就开始第一组的争夺战，各位准备好出价吧，新一轮拍卖继续。